啊，天是这么的蓝，云是这么的白，而我是这么的胖。不过没有关系，因为放寒假了。在这个寒假里，我一定要天天健身房，每天努力锻炼，早点瘦回以前的模样。什么叫惊喜？好闲哦，好想录视频哦。我毕竟是个游戏区 UP 主，要问做什么的话，那当然是我的世界了。那就让我们开始吧。呀，进不去呢。呀，怎么这么卡呢？呀，有孤儿呢。打了10把，终于没有孤儿了。呀，掉线了呢。不愧是网易爸爸，3年以来一直保持着中国版最纯粹、最朴实的特色呢。哈哈哈哈！我屌。要不我也整一个？我毕竟是个傻屌区 UP 主，做点傻屌配音视频是我的本分。好了好了，就让我用聪明的小脑瓜来想想台词，想想剧情吧。4 to 6 days later。啊，终于做完了！没想到创作的过程这么艰辛，哈哈。不过这下我终于也算是攒出一个视频了呢。啊，啥玩意儿啊？什么他妈的叫他妈的惊喜？唱录7 hours later。翻唱视频不管怎么想都不会再出意外了。虽然上个视频说了近期不再唱歌了，不过都已经过去2个月了，应该也不算近期了吧？哈哈哈哈哈！这回终于能发个视频出来了。喂，那个你好，我是做后期的，就是您这次唱的呢，走调有点严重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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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哈哈，我做视频我就是狗。I'm the one, bitch, I am the one. Like Keanu Reeves, get it done, yeah, I get it done. No blood on the leaves, they can't leave us hanging. No, no, not.